你工作了几年，终于有了一点积蓄，想找个容易点的创业项目。做饭最容易，而且还是刚需。我坐办公室的时候，每天都要出去吃，去办公楼开个快餐厅肯定没问题。做饭这可是个大风口。2016年，餐饮业全年收入突破3.5万亿，在2020年有望达到5万亿元。开餐饮得先选址，别看办公楼高大上，实际上某些北京2环附近的办公楼租金每天最低只有5元每平米，租个60平米的店面，每天租金成本也就300元。这么大小的店面，厨师加小工要5个人，每个人平均月薪4000，每天的人力成本倒得670元。这还是为了节省成本，你得亲自算账端盘子的情况下才够用。扣除大约5.5%的营业税、水电费用，按照餐饮行业50%左右的毛利率，你每天的营业额得2500元才能勉强收回成本。如果每天营业额2700元，1个月下来你也就只能赚不到4500元，赚的比你的大厨工资都低。别小瞧日均2700元的营业额，按每人每顿30元计算，平均每天你得接待90个顾客才能赚到这么多钱。外人一听日均2700元，你可成了每年生意100万的大老板了，却不知道你1个月也就赚4500元。这可不行，忙活半天还不如你以前赚得多。你得扩大销售量，要扩大销售量又不增加房租收入，就只能搞外卖了。先立下一个小目标，每天接个100单，比在店里的顾客都多。首先定价得合理，那些叫外卖的小白领多半是又穷又忙，没钱没时间，只能点外卖。要是算上送餐费就贵了，只能让菜品打折，原价30元，现在统统25。每天你送100单，营业额2500元，也就只能赚1000元了。要达成100单，你还得入驻大平台，要上交20%的营业额，再刨掉营业税，你就只剩下不到400元了。入驻平台还有一个好处，你不是想每天100单吗？竞价排名啊！在外卖平台上，你每天花300元就能让你的店面排名靠前，不然你以为100单容易做到？这么算，你一天也就只赚几十元钱了。且慢，工作量涨了这么多，咱们得多请俩厨师，每个大厨的月薪怎么着也得5000元，每天成本就是330元。这么算下来，你每天还得倒贴将近400元。怎么开个店还要赔钱？你的餐厅没特点吧？你想做好餐饮，还是要打造爆款？如何打造餐饮爆款？请看下期《人生资本论》。想第一时间看这么多有趣的视频和漫画，快来关注《人生资本论》吧。